大家好，今天开始加入3楼楼顶的平台，师傅们正在安装吊机，这下毛毛细雨，希望不会下大了，因为装这个花边的话，水泥要用手扶上去，没有装内膜，所以比较麻烦。不下雨就更好了，但愿今天一切顺利啊！翻过来了，你先躺一下，我说你不先躺一下，太紧了，躺一下啊，那你带起是吧？我这个狗子有点老虎。好，这还可以接了，是吧？我就，我想不是啊，我太简单了，你怎么不打了？哦。终于搞定了，不容易哦。今天下了一天的毛毛雨，早上4、5点钟的时候，师傅就打电话过来说不来了。后面天亮了以后，看到没下大雨，就过来，所以来晚了。把机器安装好，都7、8点钟了，再吃个饭，8、9点钟才能开工。然后中间呢又出现了一个问题，一车吊上顶的时候，突然钢索断掉了。然后还好卡住了，只是那个混凝土掉了一半。如果是没卡住的话，直接往下掉，从3楼掉下去的话，那个机就砸坏了，好吓人啊！不过还是在5点多钟的时候搞完了，只不过地面今天没有搞，本来说要把地面一起交的，地面的话可能还要到推后面了，等这个瓦都盖完了以后。到后面再弄地面，因为水泥价格太贵了，负担不起啊，6、700了，还不降价的话很麻烦了。然后这边花边都是靠人这样扶上去的，就是把混凝土打硬一点，所以好扶。如果是稀的话，那根本就扶不上去。平台上面就有7、8个人，还好了，算是顺利吧。还在下雨。不过对这个平台已经没什么影响了，我从楼梯这样走上来，都已经干了的，就是表面的水泥还没有干。好了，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艰苦奋战呢。
又天黑了。今天下午钢筋过来的，然后我们在下钢筋的时候出现了一个工伤啊，就是我了。大家看，我和那个师傅2个人抬钢筋，他先扔到地上，然后我抓这个钢筋的一头，离那个钩子有点近，然后弹了一下，一下子有6个洞，渗血出来了。没有伤到筋骨，还好，皮肉伤，简单的处理了一下，这个粘住了。现在钢筋又涨价了，我前天下的订单是5200一吨，然后今天就涨价了，又涨了30，现在是5500。下半年钢材、水泥涨价的几率会高很多，也是很多因素吧。大家觉得最主要的什么因素呢？今天下午因为是手受伤了，然后才滴了1个多小时啊，滴上了1/3左右。明天继续。本来今天如果递过来的话，明天就可以扎钢筋了，现在只能推迟1天了。没关系，我看后面都是晴天，对交平台影响不大。明天继续。吃饭了，都没力气了。找一个啊？可以。那我也是呢。越来快啊！没对。这个加个插座倒是以后再讲。就是电，就是那个电线。电线。那你现在不要留个管子的，那就留一个管子啊。好了，收工。这里又装了2个预埋的管子，是过那个自来水管的。我们这平台钢筋扎了2天了，只有2个师傅，明天还有1天就扎好了。其实效率还是蛮高的了。而且今天我们的电工啊，把平板这个线管全部也都铺好了。出现了一个问题，就是我们这个底盒啊买错了。以前是那种高位的底盒，然后我买的是那种比较矮一些的，就是砌在墙里面的那种底盒，所以去我们乡里面找啊，找了6、7家都没有，全部都是那种矮的。后面电工自己又开车去隔壁镇上去买，所以耗费了很多时间，搞得太阳下山了才做好。好，来了，继续递钢筋。